酱薯汤，小妹好，小妹好，你说的很对 ，really really cool。现在等到15分，我揭开一次给你们看啊，可能里面稍微加点水，因为刚才那一碗水是给锅底把它晾干的，知道吗？你们不是叫我不是接水，不用接水。现在豆包妹妹回答豆包的话题怎么瘦下来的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可以细心二手啊，怎么瘦下来的啊？臂力棒每天做500个，仰卧起坐做300个，然后每天跑15公里，保证让你100斤。现在瘦带盒子的6斤，我跟你说。放盐熟的时候放盐，怎么不放盐呢？一说这道菜很营养，哪个一说我不是，我是被你们气得都冒汗了，懂吗？懂吗？真的冬瓜盅是这么做的，你们现在点开那个放大镜，是不是这么做的？知道吗？二嫂热吗？都出汗了，我能不热吗？不是硬，是我今天杀人炒冬瓜可好吃了。我们的红烧冬瓜，你查一下，这种是怎么说呢？你不管说炒还是什么，没有煲和炖这东西，你为什么中药都要熬呢？你想这句话，其实从那个中药延伸出来的情况下，就延伸出来这么多汤啊，是吧？感谢几百啊，你来了，这样做很好吃的呢，感谢啊。豆包说很有营养，什么细节？二嫂，你这冬瓜盅有点不太讲究，看起来冬瓜跟白骨快打开，给你们干一下了，哎，15分，这锅底全部吸干了啊，全部吸干了啊，别着急啊，看一下啊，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你们不会的情况下呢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先把电拔了啊，特别香现在啊，挥出来的，如果有附近的粉丝可以过来闻，特别香，盐，就是说那种香味就是 YYDS 啊，真的很香，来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是担心排骨不熟对吧？对，先拔一下啊。还没有熟啊，稍等一下啊，还差20分钟啊，再30分钟啊。刮皮的还烫呢，没有，这个炉子它的功率太小了，锅底又不平，我实话实说的。锅底平，它只有一口气就在中间拱。它现在来说的情况下，刚，看二嫂怎么做。等它干了之后，吸了之后啊，旁边接点水啊，接点水把它里面裹住啊。二嫂你回来了，是的，煎。你这就不是热柴，我是电磁炉，我睡一觉。不是，你等一下看嘛，你放心吧。哇！管路电呢？它这个瓜已经吸进去了啊，不用蒸。
我只有这个炉了，我连电磁炉都没有，我电磁炉我都怪多了。明天做肠粉给你们吃好不好？明天早上做肠粉，没多久，很快熟的，你放心吧，很快熟的，很快熟的。青春有你，做冬瓜盅，你们问下豆包，冬瓜盅的做法是不是这样？只说这个炉子，这个功率太慢了嘛，知道了吗？早上几点钟直播？早上看一下5点65分嘛，5点65分直播行吗？你奈姐，你查一下，问一下豆包或者简单过后冬瓜盅的做法，现在它吃出来，这你就知道这。